他是过来偷我东西来的，我觉得。杜磊在一起的时候，我并不知道他结过婚，我也不知道他离过婚，我也不知道现在和他前妻住在一起。130的话，那你要50万还是少了的？但50万钱我也拿不出来。你的房子我住的是我男朋友的房子，好不好？对啊，你们没有结婚，这是我的房子。你俩刚吵了，那个。你给我闭嘴！那个是我的。你给我闭嘴！杜磊呢，有一些没出什么时候，这一段感情不必借助窝婚，不再需要和一套房子相连接的时候，那才是一段真正的。我发现最近网络上又有了一个新词汇，叫做窝婚。窝婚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夫妻双方离婚了，但是却不离房。什么意思？就是已经离婚，但是依然是以室友的形式合住在一起。今天在我们的玻璃房里的委托人，他目前就是处于窝婚的方式。我们想了解一下具体的故事。你好，杜磊。你好。嗯，有什么可以帮助你的吗？我现在情况就是什么呢？我跟我前妻已经离婚了，但是现在我又新处了一个女朋友，感情挺好的，就有那种结婚的那种打算。然后那个我前妻呢，她就是那个从中搞破坏就是吧。我知道你跟你前妻目前还住在一起是吧？对，现在我俩还住在一起。你们是原先的房子大概多大？60个平方。两室。对的。啊，你们各住一室。现在女朋友是住在你这边吗？对，他是后来他想跟我住在一起。就现在女友是跟你合住在一起的。对。但是前妻也依然在这个两室的房子当中。对的。这里边有很多矛盾。对的。能跟我们简单说说看吗？其实主要的是我觉得还是跟房子有关系。因为我俩是09年11月份结的婚嘛。然后那时候反正是在结婚的时候家里也不是很富裕。我俩也没有存款。然后家里这个双方父母就是算那个掏空家底那种吧，各出了一半，各16万，首付是32万，给凑齐了。然后房贷还了是20年。然后我那时工资也不是很多，我现在是每个月是3000多块钱。他比我稍微强点，我前妻他是一个月是5000多。这样是我俩是那个还房贷是那个。是一人一半吗？对，一人一半，一人是1500块钱，然后那个水电煤是我的。现在依然是在还贷中。对的。你们当时离婚后为什么没有决定分开呢？当时这个问题也想过，也做过，但是在现在那个谁都不想搬出房子里面去，谁都不想搬出去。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因为那个房价挺高的嘛，如果说要出去租房子的话，这边还得还那个房贷什么东西费用的。然后再租房子，也没有很多的钱。如果说要是我俩分的话，现在分的反正也不是很公平吧。就是其实双方我的双方的想法就是什么，等着房子增值了以后，然后再卖。这样那个各方面分的比较多一点嘛。你说你女朋友住进来之后和前妻之间有很多的矛盾，能给我们举些例子吗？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但是就是每天吵。就是比如说那什么，我因为我是跟他离婚以后，我就去应家的广告公司嘛，然后我就认识我现在的女朋友，她是前台的，对我也挺好的，关系也挺好的。她就是那个有的时候她肠胃不太好，早上经常有去厕所的习惯。然后我前妻呢，可能是看到这个她的这个习惯吧，每天早上都提前的进去。就有时候那个把厕所门给反锁，因为就只有一个厕所。那不是还有很多事，其实还有一个冰常，这个我俩也说本来是比较晚的是吗，他又说那个我俩比较吵嘛，然后就去我俩门口开始吵。其实还有很多事情，显然好像每天都在发生着故事哈。竟然每天都是为了小事在那来吵，非常闹。最头疼的是你。对，现在一看，一想那房子想进去的时候头就开始疼。今天你的前妻和你现在女朋友都来到我们节目当中了，我们一起请出他们好不好？一位是前妻，她叫夏杰。对，夏杰你好。主持人你好。一位是现在的女朋友，她叫秦潇潇。潇潇你好。你好。同时请出你们，我想有便于大家一起说清楚一些事情哈。夏杰，你认为和潇潇在一起究竟有哪些矛盾呢？我觉得很多细节上面，我觉得他搬进来之后，比如说他我的洗面奶，然后明显就少掉了。一个外人进来之后，我每天用的洗面奶，
啊，明显我就觉得他用过，他是过来偷我东西来的，我觉得。所以我觉得很多细节上面，包括他们两个整天很晚回来，是影响到我的休息了。因为我也要睡觉，我每天的工作也很忙碌。在潇潇没有住进来之前，杜磊的生活习惯呢？他是不是也会很晚回家？不会啊，我当时跟他结婚就是看中他老实，所以他生活习惯是蛮好的。是因为潇潇改变了杜磊的生活习惯，也影响到了你。对，影响到我的生活。啊、哦，潇潇要有什么辩解的吗？比如说洗面奶的事情，他认为你用了他的洗面奶。虽然我现在上班工资很少，但是我不至于穷到去用他的洗面奶吧？我一个洗面奶我还是买得起的，对不对？其实首先我想说的就是，开始我根本不知道，我和杜磊在一起的时候，我并不知道他结过婚。我也不知道他结过婚。对，我也不知道他离过婚，我也不知道现在和他前妻住在一起，我是后面才知道的。知道以后呢，我就问杜磊，然后杜磊就跟我解释说，他们两个现在在一起只是因为房子的问题，他们俩就跟普通的室友一样。然后我说既然这样，那我也没有什么办法，不能把房子让给他吧，然后我就忍下来了。后面我就说，因为我担心他们俩一起住在一起，我毕竟他是我男朋友，所以你才搬进去的。对，你为了监督他。也不是为了监督吧，我是觉得这个女人不可靠。谁不可靠了？你说谁啊？你是不是说担心杜磊？你是担心的夏杰？对，因为我觉得他心机特别重。就比如说吧，我刚搬去没多久的时候，因为他知道我肠道不好之类的，然后我每天早上又很早去上厕所嘛，然后我要洗漱什么的，因为我要上班。可是他总是在里面一待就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我不知道到底什么意思。那你要洗漱，我不要洗漱了吗？那你要洗漱多长时间呢？你每次去有多长时间？这是我的房子呀。你的房子，我住的是我男朋友的房子，好不好？对啊，你们没有结婚，这是我的房子，我出了一半的钱。厕所只有一个，你是不是得省？我出了一半的钱，这是我的房子。出了一半钱又怎么样？我现在跟我男朋友住在一起又怎样？你出钱了没有？我没有出钱，我现在男朋友，我男朋友现在出的是我的钱，好不好？嗯，好，两位，我想不是来这边吵架的哈，我们是为了解决问题的。我想问一下杜磊，你应该对于夏杰的生活习惯相对比较了解，他平时当然是在你认识潇潇之前了，在你们还是夫妻的时候。夏杰是一个洗漱时间用去很长时间的女孩吗？不是，她就是在搞破坏。你觉得她是故意的？对的。那你有没有找她聊过呢？也跟她说过，但是她还是那么做。啊，夏杰，那杜磊说你是故意的，因为以前你不是这样，为什么要这么做呢？我觉得本身这个房子，我跟杜磊是大学同学，咱们是在一个大学。然后学广告毕业的，然后07年毕业之后，然后到09年11月份我们准备结婚了，买了这套房子。当时首付是，他也说了，32万，他付16万，我付16万。然后完了每个月要付3000块钱的房贷，那我们还是各付一半，月供也是各付一半。那我觉得他付了一半，我付了一半，然后离婚我当时也同意了。但是他带了一个女人进来，那至少我觉得这房子也有我一半的成分吧，所以我觉得我住在里面也很，但是他当时怎么说？他说他给我20万，给你20万是希望你搬出去，对，就彻底房子让给他，对，你不愿意？我肯定不愿意。你想20万现在到哪里去买房？上海房价那么高，20万我哪怕松江啊、九亭啊这种地方都买不起，郊区都住不起，首付都付不起，20万怎么可能？我们是09年买的房子，现在房价已经肯定涨了。其实呢，那个20万是我爸妈，就是因为我想和他结婚，然后我爸妈知道他是有房子的人，然后在上海，所以我爸妈才让我嫁给他的。因为我们俩已经准备要结婚了，知道吧？后面我就问我妈拿10万，他准备也拿10万，我们两个就给他20万，想让他搬出去。那你买不到房子，那你怪谁？当初多少钱？我现在多给你了，好不好？当时你是给的16万，那我现在给你20万。那我请问，我当中还付了装修的费用，还有家具的费用，都是我跟他出一半的。那各出一半不是一样吗？不还是一样的？对啊，现在房价肯定涨了，现在房价涨了，现在房价这样子的市价。我当时就跟他杜磊说了，我说我要50万，因为现在房价涨得那么厉害，而且之前是各付16吧，还有装修费吧，还有家具费吧，而且现在一年的房价涨得很快的。杜磊对于夏杰所开的50万的价钱怎么看？我拿不出这么多的钱，也没有。你拒绝了？对。嗯，所以现在悬而未决，你们谁都不想搬出去，也付不出对方所开的价。对的。也就这样勉强的住在一起。对。
但是我想夏杰有一点可能你也默认了，你的确从中在作梗是吧？我没有啊，我没有作梗。因为杜磊说你的确洗漱时间没有那么长，而故意在洗手间里待了半小时到一个小时。我觉得一个女孩子每天上下班，我很注意自己的形象，所以我在里面时间长很正常啊。问题是家里面还有一个人呢，我们还有两个人，你一个人在里面待，那我们怎么办？除了这些其他还有很多，并不是说只有这一件事情，我们就抓着他这件事情说。还有比如说他经常说我们晚回家吵到他，因为他换公司了，是我们俩一起，然后他有时要加班，我就会等他一起回家，对不对？所以回去的比较晚，但是我们也没有吵啊，我们回去回来打打闹闹啊，我们嘻嘻哈哈的，不是影响我睡觉吗？我们俩肯定是要说，再加上你每次回家你也没有那么早睡觉好不好，你回家以后音响照样开得很响，而且你老是笑，你们两个老是在我面前搂搂抱抱的，你有注意过自己形象吗？他是我男朋友，我在家里面搂搂抱抱关你什么事情啊？那你们可以躲在房间里面啊，那没有人要你看啊，你可以回你自己房间啊，没有人影响到我的生活了，这是我的房子，没有他的房子吗？不是吗？而且你进来之后你不发现家里变化很多吗？一会儿水龙头坏了，一会儿下水道堵住了，你头发有我长吗？没有我长吧，这个人习惯问题。你的头发那么容易把下水道堵住啊？你凭什么说那下水道是我堵住的？你没有头发，你头发不会掉吗？你凭什么说那些东西是我弄坏的？就说你搬进去有半年多了吧，你用了这么长时间，半年多了吗？我怎么家具从来没坏了？你一进来，你这眼睛看到我弄坏了。不要吵了，那个。你给我闭嘴！那个是我弄坏的。你给我闭嘴！不说话。那只眼睛看到我弄坏的。什么哪只眼睛看了？你有单子吧？这件事情我还没跟你计较呢。那天水龙头坏了吧，你找物业来修，15块钱，我下班回来11点钟，挺累的，我怎么洗澡了？然后你呢，你追着这张单子啊，非要我拿出7块5毛，哼，跟你平分是吗？不是，我那么计较的一个女人。等等，我们可能还并不理解你们在说些什么。什么7块5毛？当时家里的那个水龙头坏了，然后他找物业来修，是他弄坏的，然后我不知道，等我回来之后他就拿了一张单子追着我说水龙头坏了，因为我跟他是 AA 的嘛，然后他一半我一半的，然后他当时所以追着你要7块5毛钱。我下班已经很晚了，然后我说我先洗澡，他不让我洗，他说你先付这钱。问题是我回来的时候他已经坏掉了，不是我弄坏的。还有就是本来就是你是做那个编辑的，每天晚上回来的时候你要赶稿，然后他灯啊什么电脑啊一开就是开一夜，所以本来我们付钱就已付多了，我和对于两个人住的时候最多两个人看一个电视，两个人用一个电脑，两个人用一个灯，不可能会多用出来，对不对？但是他一个人就用了我们两个人的东西，所以我才要找他要那么一点钱。你还好意思跟我说这些？你搬进来之后我还没多要问你要一分钱吧？你凭什么要我的钱？我又没有用的东西。本身我跟杜磊两个人，咱们两个 AA 很正常，但多加一个你是不是要多付一分钱呢？问题是没有多用东西啊。怎么没有多用东西了？用什么东西了？不是吗？水电煤了？水电煤你不要用吗？你不要洗漱吗？我们俩不是做不要开灯吗？我们不是做一份饭吗？我们俩不是开一个灯吗？100分的话，那你要50万还是少了的？但50万钱我也拿不出来。不是你弄坏，干嘛说是你弄坏？明明就是他，凭什么要说是我们？说我钱赚的少了，说我不像男人。配做老婆吗？你配这样做他女朋友了？我觉得我配。我们的热线1+1的主持人，来，姑娘你好。你好，陈龙。要多付一分钱呢？问题是没有多用东西啊。怎么没有多用东西了？用什么东西了？不是吗？水电煤了？水电煤你不要用吗？你不要洗漱吗？我们俩不是做不要开灯吗？我们不是做一份饭吗？我们俩不是开一份饭吗？我想我基本听明白了。原本呢，杜磊和夏杰两人 AA 共同分享这60多平米的房子，好像还相安无事，觉得窝婚的状态也挺好。自从潇潇来了之后呢，夏杰自然就容不下这个女人，当然在两个人当中，两个人心目当中会有很多的矛盾产生，什么谁多用了水电煤啦，谁必须这个时候要付多少钱啦，等等等等，甚至女孩子的洗面奶、头发堵住水管都会闹出一系列的问题。杜磊，你应该头很大吧？你没想到怎么解决问题吗？刚才你说了吗？洗面奶是我用的，因为怪的是我弄坏的。反正你现在把所有的问题都往自己身上揽，你希望能够就是我啊，就是你好。明明不是你弄坏，干嘛说是你弄坏？明明就是他，凭什么要说是我们？什么就是我啊？明明就是你弄的嘛。哪只眼睛看到我弄坏的？
就是你弄的，明显少 了。难道一个大男人会用女人洗面奶吗？你在做梦啊！再加上我皮肤过敏，哎、我看人家牌子就不想用。你不要给我说话，我皮肤过敏，所以我不可能乱用你的洗面奶的。我不可能买他两个人在一起，我不想跟你提这种洗面奶的事情，这种小事情我不想跟你吵。好，这样吧，杜雷显然没有解决的方案。你平时看到他们吵架的时候，你平时怎么做的？刚开始还是劝，到最后时间长了我也是烦。让他们去。对，让他们去，然后我自个回房间里面就这样式的。你准备怎么计划将来呢？还是想跟那个潇潇在一块儿，我俩还。那么夏杰和潇潇的矛盾怎么解决呢？想让他们一样相安无事，显然是不可能的了。空白。现在说的就是我们两个一人出10万，给他20万，想让他搬走。但是夏杰不愿意，他觉得房价涨了，所以就是他无理取闹。怎么我无理取闹？你说说看，20万，你叫我去哪里买房子？那是你的问题。那不管啊，你买不到房子是你的问题。而且现在房价已经涨了，怎么可能给我20万呢？我想我要50万。我想这个夏杰是有一定的权利的，这就像买房子卖房子，大家都要讨价还价是一个道理。我先问一下我们今天的心理学家，我们的林老师。林老师，对于杜磊或者对于夏杰和潇潇来说，他们三者的关系该怎么处理？明显，我刚刚看到，就是你看到那个夏杰其实是一个非常能干的女人，工作上一定也是蛮出色的。是的。是吧？而且你其实蛮有领导力的。你看到夏杰说话，他说住了一个外人进来。也就是说，实际上你虽然跟杜磊离婚了，但是实际上你还没有把他当外人。毕竟我跟他生活半年的时间，而且大学你想4年也感情还是有的。对，你们结婚半年就离婚了？对，原因是什么？他们相恋很多年了，原因是什么？离婚原因？当时原因是其实那个是我提的那个，为什么呢？因为他太强势了。对，刚开始就是他那个看着。各方面感觉他那个认为都是那个比我强嘛，然后就每天说我，就比我换工作，说我钱赚的少了，而且说有时候他说急的话呢，说我不像男人，像刚开始这样是说一两次我还能可以知道能承受得了，但那个虽然时间长了以后我也受不了，所以我提出离婚。因为 我发现就算你们离婚了，他依然对你很强势，在我们的现场他也几次说。你闭嘴，你也就不说了，是吗？这就是我跟他刚开始结婚的理由，因为我刚刚非常非常喜欢，非常爱他的，但是到最后我实在受不了了。所以半年就离婚了。对，实际上呢，夏杰因为一直很好强。是的。因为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当时是看中他老师，因为这时候我们都是同学，大学同学。但毕业之后，我觉得咱们两个都是外地人。到上海来其实挺不容易的，压力挺大的，但作为他的话，他是一个没有上进心的一个男人。我跟他多次说过几次了，我说你有点上进心，为了我们将来去奋斗，然后我给他介绍工作他也不去，他觉得挺安逸的，但是我不要这样的生活，因为跟我性格也不符，所以我一直说他也觉得，然后跟我提出离婚。夏杰，我们真实的回答一下，实际上杜磊最后跟你提出离婚对你来说伤害有多大？我觉得挺大的，因为首先我觉得他这样那么老实的一个人，然后觉得让我蛮惊讶的，跟我突然提出离婚，我觉得这是我没有想到的。对，其实你那时候自尊心很受伤害。对，是吗？好，那么也就是说实际上你从客观条件上来说，当时你们都没有条件分房子。是的，但是主观上实际上是不是也有一些不愿意跟他分呢？毕竟跟他在一起会有一点点感情在吧。而且家里突然多了一个女人。而且你看到吗，他看到两人说说笑笑的回来，在他面前浓情蜜意的，虽然对你来说是一种伤害，因为其实你心里还有杜磊。会。所以你说这三个人在一起哪有不发生矛盾的？那夏姐，如果是你自己内心知道是因为对杜磊可能还有一定的感情，所以引发了这一系列的矛盾，所以你看不惯潇潇，你是不是觉得也许你的心态需要调整？
因为你们毕竟是离婚的夫妻。但是我觉得的确是离婚，但是他多了一个女人在我的这个房子里面。可是离婚了之后他自然有交女友的权利，就像你也有交男友的权利。的确没错，但是我觉得就是说很小的事情，然后潇潇有时候也会找我查。我找你什么查了？ 你看不惯我啊？你会觉得啊，我晚上啊，我影响到你，你说我音响开的想影响到你啊？那你也不也这么说，说我们两个说话都能影响到你，可是音响的确开的啊，你可以问杜磊，问他是不是。那我跟杜磊住了那么多时候的时候，他怎么没说过我一句呢？因为你那么强势，你压着他，配做老婆吗？啊，你配这样做他女朋友了？我觉得我配。哪里配了你？我想毕竟这是在录制节目哈，大家请注意你们的用语。我发现其实你们二位啊真的已经水火不容了，只要我给你们两个人对话的机会，你们马上开始的就是一番争执，唇枪舌剑。是，生活在这样环境下的杜磊，一位是对前夫还有感情的女人，一位是自己现在深爱的一个男人，两位你们愿意让杜磊处于这样的环境吗？好，我们先来问一下今天九宫格的各位网友。这位网友你好。哎，你好主持人。现在呢潇潇和夏杰啊已经是水火不容了，你有什么解决方案吗？实际啊，在他们离婚之后选择蜗居就会出现很多问题，他们应该提前能想到的。实际我想说的就是这个夏杰他肯定是对那个杜磊还余情未了，就是还喜欢着他，所以说他有点容忍不了这个陈小姐，所以会产生很多矛盾。是你既然你妹妹已经离婚了，你就应该学会容纳，彼此都各退一步，然后你们三个坐下来好好想一想这个解决的方案。我感觉实际很简单呢，如果你要认为他给你的钱比较少，你们可以找一个评估师把房子评估一下，看有多少钱，然后再决定给多少钱，这不就解决掉了，我是这么认为的。啊，那么其实50万是夏杰开的价，杜磊有没有找有关部门做一下房产评估呢？刚开始我不是也说了吗，因为那个各方面我俩本人没有存款，家里也不是很富裕啊，当然是希望那个房等到涨价以后再卖，那让钱分得多一点。就说你们俩目前可能心里边有一个大概的估计，这个房子值多少钱，如果有一个人住在里边，另外一个人势必要拿出一部分的钱来补贴另外一个人，你们双方都是拿不出这个钱的是吗？因为他要实在是太高了。不，他这是他开的价50万，可是你们做过评估吗？如果这个房子现在不值100万的话，也就是你不需要拿出50万。嗯，你这个也伤过，但是还是不希望拿，因为现在房价还涨得还是比较快的不是吗？当时我跟杜磊说，我说咱们俩也协商过，就是说这房子现在卖的话也不合算，因为房价还是一直会涨，而且长寿路这个地段也的确不错，那我觉得大概会涨到160万左右就把它抛了，然后我们再分。这是你们合计着的？对，这是我跟他商量。啊，可是如果现在这样矛盾激化下去的话，你觉得住在当中开心吗？但是我觉得我已经离了婚了，你让我搬出去的话，我去住哪里？而且我二婚的话也是不容易的事情，我觉得。没有考虑过租房子吗？租房子的话压力也挺大的，而且毕竟你想长寿路这边地段也不错，然后我出行也挺方便的，上下班也挺方便的。好，总之呢，这位网友回答你这个问题，不是他们没有想过，是他们两个人都不愿意现在把这套房子抛了。我们来听听其他网友还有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案。来，这位网友你好。哎，主持人你好。嗯，你觉得他们该怎么办？我觉得是问一下杜磊先生，他提出是交50万，那么你之前呢，你有没有反过来问他要50万呢？啊，你有没有想过反过来，就房子给夏杰，你跟肖？那我也是，我根本不可能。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要跟肖肖快要结婚了，不是吗？首先就要有一套房子。那就拿着夏杰给你的50万再去买喽。他也不可能给我50万，他就在折磨我俩，他不但会给我俩钱。你觉得他开50万的价钱是属于故意的，知道你付不出？他同样，你如果你问他索取50万，他也是不会给你的。他我觉得他现在的目的不是说钱的问题，就在折磨我俩。你就愿意这样甘受折磨？杜磊，
我问你一个问题，他出于什么折磨你？他的折磨你的理由是什么？动机是什么？我觉得吧，一个是他也没想，他怎么也没想到是我跟他提的，我说离婚，嗯，然后第二个是他是因为受伤害了，所以他要报复你。对，嗯，然后第二个是那个我把我女朋友领回来，我也没跟他说。然后呢，他俩一发生矛盾，可能他们经过这三个，也就是说，你跟你女朋友，你浓情蜜意的，其实也在刺激了他。我不是这么想的。那是什么？那也说明他还喜欢他呗。所以这三个人没有办法住在一起啊，就是肯定是双方要解决目前这个三个人同居一套住房的局面，对不对？所以说这也是今天我来的目的，就是。夏姐，我想今天通过这个节目吧，就是我求求你吧，希望能成全我们俩，然后你出去。我觉得什么你说在上海这个城市吧，首先结婚男人首先就应该有一套房子。可是一个离婚的女人你让她住哪儿呢？所以你刚才这样说的话，你说你出去她怎么办？给她20万呀。20万？对啊，这是不是很现实的一个这分明是在找茬，这不行那不行。对，我知道潇潇一定也很委屈，对不对？潇潇一定很委屈，其实夏杰也很委屈。这样吧，其实我认为啊，夏杰心里特别明白这套房子目前市值多少钱。相信你们俩也都会比较关心这个问题，走过一些中介店的时候也故意来看看自己所在的小区大概的售价每平米是多少。你们现在能告诉我一个大概的数字吗？这套房子现在大概卖130。130的话，那你要50万还是少了的。但50万钱我也拿不出来。所以反过来说，如果是夏杰给你50万，你也不愿意。对的。今天呢，在我们现场还有一位媒体评审人，我们的热线1+1的主持人郭亮，我们一起来请教一下他啊，因为他在节目当中也经常帮助很多听众解决一些纠纷。来，郭亮你好。你好，陈荣。嗯，今天真的是在我们现场头一回碰到利益分配的问题。明明就是你先给他发的，你跟他说的。你管好你的男朋友啊。杜磊呢有一些没出息。嗯。在我面前有三条路可以走。至少有三条路可以走。我可以接受老师最后一条。说搬着居住他付房租。所以反过来说，如果是夏杰给你50万，你也不愿意。对的。今天呢，在我们现场还有一位媒体评审人，我们的热线1+1的主持人郭亮，我们一起来请教一下他啊，因为他在节目当中也经常帮助很多听众解决一些纠纷。来，郭亮你好。你好，陈姐。嗯，今天真的是在我们现场头一回碰到利益分配的问题。说句实话，我也不知道该如何解决这个问题。郭亮，你有什么好主意吗？其实非常巧。我曾经做过房产节目，潇潇弄错了一个概念。这套房子32万付出去是首付，产权正常写两人，一个是你现在的男朋友，一个是他的前妻。那么这两个人对这套房产不但拥有这个房屋的产权，同时拥有收益权，也就是说当这个房产升值的时候，这两个人同时可以获得这个房产的收益。所以这个房子当它涨到1000万的时候，假设说他们俩一人500万，并不是按照当初购入的价值来计算你给这个小杰的补贴，因此你弄错了一个经济概念，这是你的问题。我们再来看小杰的问题。小杰的问题在于放不下这个情字，就像刚才我们心理专家所说的这样，他完全知道这个房子值多少钱，他也知道他曾经爱过这个男人，他看到这个男人跟一个新的女人好的时候，他放不下这份情，他希望在现场看着这个男人跟这个女人怎么样在一起，或者希望这个人怎么样，这两个人怎么样不好分开，他旁边可以得到一份心理的安慰。再来看看咱们这个杜磊。杜磊呢有一些没出息。为什么？在感情当中，当两个人分手的时候，我们要捐弃前嫌。在这个时候，男人是要吃点亏的，男人是要敢于承担的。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好意思说让这个女人搬出去，我来住这个男人。应该说我男人有这份承担，我愿意带着我心爱的女人去寻找新的一份幸福，去找到一处新的住所，给她一份安稳的一份住所和一个生活。所以三个人都有问题。
好，这是我们郭亮的评价，对于你们每个人的行为背后自己的一些想法做了一番评价。杜磊，你听到郭亮这么说，你说你是一个不敢承担的男人，你怎么看？我觉得不是，那我觉得是想那个先给现在的女友，既然她选择了我，按理说应该给她一个幸福的家吧。好，那我来问潇潇，潇潇，你现在住在这样的环境当中，你觉得幸福吗？肯定是不开心的。我觉得他说这个是，关于是房子问题，我觉得我俩感情是肯定还是可以的。是，可是他不愿意住在这样的环境里，除非这里没有夏杰，但夏杰显然不想搬，你也没有理由让他搬，对不对？除非现在市值130多万，你可以拿出65万来。哪有那么多钱？是。所以你就应该考虑，作为这当中唯一的一个男性，你该做些什么。不管怎样，就算夏杰以很强势的方法让你有了一段非常痛苦的婚姻，半年时间的婚姻，但不管怎么样，这个女孩陪伴你走过了5年多，在你人生应该说刚刚启程的时候，也可以说是人生还没有什么光彩的时候，还没有事业基础的时候，这个女孩陪伴了你。我想首先我们应该抱着一个感谢的心面对他。这话是不假，但是离婚的原因就是他。他伤害了你，你现在用这样的方式在伤害两个女人。跟他在一起很幸福，只是因为有某一个人在，所以才会让现在的事情变成这个样子。他们可能还在彼此享受着对对方的折磨。在今天所以就来到现场了。对，我觉得夏杰要走出来。是，我想这个享受互相这个折磨的话跟潇潇无关哈，潇潇一定是不享受的。痛苦潇潇。夏杰和杜磊之间有吗？有关于这方面的享受吗？觉得折磨对方挺快乐的。杜磊你有吗？没有。夏杰呢？也没有。我注意到杜磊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刚开始的时候他们还劝一劝，后来算了，他们俩吵着那样不劝。怎么样，这两个女人他吵着吧，这两个女人一个是现在爱我的女人，一个是曾经爱我的女人。有两个女人为我这样一个男人愿意去争吵，这个男人来说很感觉是一种，其实是心中暗暗窃喜。这是一个男人的角度在揣摩你的心思。为什么说就郭亮，如果是发生在自己身边的话，你偶尔也会感觉到哎挺享受是吗？有两个女人在为你争吵。不是，为什么说杜磊头疼的不行了？因为经常这样，每天这样似的，我受不了了。所以说我们在精神上还有点懒。杜磊，我为什么说你没有办法承担呢？你现在愿意为那个女人，为你的新女友，为她创造幸福，但是你同时要做到的是把原来的事情处理好。在我面前有三条路可以走，至少有三条路可以走。第一条，把这套130万的房子卖掉，各拿65万，各回各家，各找各娘，这是第一条。第二条路，现在房价不是不好吗？我们先等着，我们大家都不住在这个伤心的所在了，我们把这房子租出去。这套房子我估计能租2600到3000块，我们各拿着租金自个儿去租自己的房子。第三个方案是一个人住在里边，另外一个人或者两个人搬出去，由住在里边的这个人给另外的一方补贴租金，至少三种方案。因为我们不具备这个讨论的平心静气讨论的基础，因为我们根本就不可能把这三个方案摆在桌面上去讨论哪个更可行，哪个更值得摆脱这个伤心的困境。我不想问你们俩了，我直接问潇潇，这三个方案你赞同哪个？我觉得只要能跟小磊在一起哪个都可以。其实潇潇啊，我个人认为从一个女人角度啊，你要这么想，这个男人不愿意离开这个地方，或者说这个男人不愿意出面解决这些事情，并不代表他爱你。他如果爱你，他是想给你创造一个更好的环境，让你们俩单独的过两人世界，这才是爱你的真正表现，你觉得呢？嗯。所以潇潇，你能不能再想一想，你个人在刚才郭亮所说的三个方式当中，你更青睐哪一个？如果说一定要选一个的话，我选最后一条。最后那个，就由一方住在里面，另外一方贴租金。我想小磊他是想住在那个房子里面的。就由你们给夏杰贴租金。我觉得这应该由我跟前妻俩去定这个事情。像刚才你跟潇潇说的，潇潇呢我肯定我是非常爱他的。刚才说老师说那个三点意见嘛，我觉得是可以，我俩可以参考。但是这是能不能去
实现嘛，我觉得还是我俩还是我俩的问题，跟潇潇没有关系。你为什么有这样的反应呢？你为什么那么反对潇潇的介入呢？如果现在我让他也捡了这个房子，如果你内心现在爱着的是潇潇，而且深爱着他，那就是他。好，那其实我相信这个时刻的男性应该特别愿意去采纳心爱的女人的意见。我这个问题我想，因为你跟夏杰坐下来根本不可能心平气和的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夏杰跟你单独在一起，他又会开始抱怨你女朋友的任何不是。是的，我经常听到他在小磊面前有说我，回来小磊都有跟我说，比如说上次那个我做菜的事情，因为我本来是不会做饭的，然后后面因为到他家以后我要照顾他，所以我就跟我朋友学了两道那个四川菜，回来的时候我烧给他吃，然后后面他并没有吃完，然后第二天那个夏姐然后就跟他说什么他怎么会不知道你不吃辣呢，他既然爱你，你为什么不知道你不吃辣，他既然烧辣的给你吃。是啊，我说好心提醒你啊，因为 你不是跟我说的，你是跟他说的。对啊，但是他本身就不吃辣，你那么不了解他吗？因为他爱我，我觉得我做什么他都会吃，就算难吃他也会吃，他可以跟我讲。你跟他不需要你在一起那么多时间，你就一点都不了解他吃辣，你还故意做辣的给他吃。那可以问小磊，小磊我做辣你吃还是不吃吧。你看两个女人争斗最后就是把啤酒踢给你。我是觉得我好心在提醒他，提醒杜磊。对，我觉得潇潇并不了解杜磊。那你提醒我就好了，你为什么私底下偷偷跟他说，晚上还给他发信息跟他说？我是关心他呀，因为晚上发信息吃辣的拉肚子。晚上发信息不是当面说的？不是，他是晚上有一天我睡觉了，但是我睡着了，但他还在上网，我听见他手机响，但是他并没有起来看，是我看的，然后后面我还给他看了。是杜磊半夜三更发给我了，明明就是你先给他发的，你跟他说的。你管好你的男朋友啊！他本来你就不应该在背地里说，有什么事不能当面说。我被你们俩搞糊涂了。有关于这个手机短信倒是挺有意思的，你发了一个短信给杜磊，说你看你交的女朋友一点都不了解，说明他不爱你，对不对？是这个意思。到底是你先发的，还是说杜磊平时也是用短信跟你交流的？杜磊一般会半夜三更发给我消息。发给你干嘛呢？因为当时他觉得。杜磊，你自己说吧。事情不是这样，反正总之是每天因为这点事情就吵了。不，我问你，你有没有给夏杰发短信呢？啊，发。发什么呢？为什么是半夜呢？因为他答应过潇潇，他不跟我说话，那只能用短信的方式他跟我联系。哦，是这样子。你们俩见面是不能说话的。这是他答应潇潇的，这是潇潇规定的。对，杜磊也就严格遵守。对，所以有任何需要交流的话都必须通过短信来发给你，而且最好是半夜，这样比较安全。对，让秦潇睡着了之后。大概发些什么样的内容？也没什么，就会说一些细节的问题，就是比如说生活上的习惯啦，或怎么样。就是涉及到大家共同居住这个环境的任何点点滴滴琐碎的问题，都通过短信来解决。是，但我发目的主要是因为房子，还有希望他能成全我们俩。显然是杜磊也会有先发短信的情况，你应该听出来了。所以杜磊，你再来考虑现在这样一个问题，你跟潇潇相爱了，你应该给这个女人一个好的生活环境。而且你们已经开始谈婚论嫁了，为什么一定要这样相处下去呢？你应该撇开任何下节的因素了，你应该面对的是唯一的你内心的女人，她叫秦潇潇。杜磊，张学友一首歌唱得好，如果爱是痛苦的，你找，让我们一起逃。你愿意花65万块钱让下节搬出去也好，你愿意自己先搬出去慢慢解决与下节这个分房子问题也好，总之你不可以让这两个女人继续生活在一起，因为你对不起他们俩。这个责任只有在你，而且你是唯一的男人，在这个三角关系里，一切的问题都可以解决，关键是我们要拿出勇气来去走出这第一步。这第一步是什么？就是分。我觉得现在我可以接受我们搬出去住，因为我真的不想再和夏姐生活在一起了。我可以接受老师最后一条，说搬出去住，他付房租。我们假设这个房租目前在市场上的价值是2600块钱，假设哈，那么也就是说你们俩搬出去住，然后由夏杰来支付给你们1300块钱，你愿意接受？
是的，因为我不想再为难小奶了。夏杰愿意吗？我觉得这样子也可以，因为我不想搬出去。也就是说你目前只是贴给他们房租，但他也就杜磊依然拥有这个房子的产权的一半。是，等到只要你们愿意置换房子的时候，依然是一人一半享有这个房子，好吗？嗯，杜磊你愿意吗？现在两个女人达成共识，觉得我还得考虑一下。当然了，郭亮老师提出的这个三个方案啊，你还是可以做其他选择的。潇潇的决定只是说愿意跟着你一起搬出去，但是到底怎么解决这个房子的问题，你还可以重新选择的。啊，刚才我想了一下，刚才那个我犹豫的，确实我不想搬出那房子。啊。但是呢，潇潇他要有这想法的话，那我也顺着他。我是不想再为难你了。对。那你现在怎么看？怎么决定？愿意接受？承担不仅在当下，还在过去。更在未来。我觉得我跟他刚离婚，你想才一个多月的时间他也把潇潇带回来，这是对我多么多么的爱惜。现代都市人真的要凭借一套房子给自己带来的安全感才能持续自己未来的生活吗？我还有三句话要送给三位嘉宾：放爱一条生路，刚才我想了一下，刚才这个我犹豫的，确实我不想搬出那房子。但是呢，潇潇他要有这想法的话，那我也顺着他。我是不想再为难你了。对。那你现在怎么看？怎么决定？愿意接受？愿意，因为潇潇是这么说的。好，显然也许有关于房子利益分配的问题，目前来看这个状态是迎刃而解了，但是其实。夏姐，可能我们心理老师对于你这边还会有很多的告诫，因为显然夏姐自己也是承认她对于杜磊还是有感情的，是她会在杜磊面前抱怨潇潇的这个不是那个不是，也是故意为了刺激杜磊，也是为了满足自己的一种心理需求，是吧？我觉得我跟他刚离婚，你想才一个多月的时间他也把潇潇带回来，这是对我多么多么大的伤害，所以在这点上面我觉得我接受不了。看到潇潇种种的他也对我不满，然后我们互相也会产生很多很多的矛盾，所以多少我觉得自然反应吧。其实夏姐你是一个很勇敢的女人，你能够在今天这样的一个环境下承认自己的感情，我觉得这很了不起。那带着这份勇气，对，一方面觉察到自己真实的需要是什么，这样做的动机是什么，其实我真的蛮钦佩你的，你能够这样坦诚的说出来。那么其实现在对你来说是需要更大的勇气去追求一份新的生活。是的，完全属于自己的。我还有三句话要送给三位嘉宾，送给小杰的是放爱一条生路，送给杜磊的是承担不仅在当下，还在过去更在未来。我想送给潇潇的话是，如果你喜欢这个男人，激励他变得更成功，这样你会更爱他。我相信夏杰其实会反思很多，的确就像我们林老师说的，你是个很优秀的女性，很能干，在这段婚姻当中虽然只有短短的半年，你应该已经学会很多，如果开始下一段的话，我想一定不是以上一段的姿态来面对你的丈夫了，是吗？所以也不要再去折磨杜磊，也不要再去折磨自己了，重新开始你的新的旅程吧。杜磊，你听到夏姐说吗？你说你受伤了在这段婚姻当中，但是夏姐说她也受伤了。也许啊，从我的这个角度来看，我觉得也许她的伤比你更严重，毕竟是你在离婚后一个多月内就把你的女朋友带回你们共同住的地方了，也请你为对方想一想。好，我们再把九宫格切到现场。刚才我们的两位老师呢，都是向三位嘉宾啊各自表达了各自的观点啊，也希望他们重新开始各自的生活。那我们的九宫格网友，你们要告诉杜磊或者其他两位女性什么吗？来，这位网友你好。喂，主持人你好。啊，好，你要跟杜磊说是吗？啊，不是，我要
就是祝福他们一下吧，因为他们刚刚在这个双方的陈述当中已经达成了和解的方案嘛，所以说我就祝福他们在以后的生活当中就是多一份理解，多一份祝福吧。多一份理解，多一份祝福，对对对，其实应该祝福彼此。对对，曾经爱过就把祝福带给对方吧。好，我们再来问问其他人。来，这位网友你好。你好，你想跟这三位年轻人沟通哪些问题呢？我觉得夏姐她很坚强，能走出这一段婚姻，我希望她能找到更幸福的。那个杜磊，我想说你男人应该承担起你的应该的责任，跟你现在的女友好好过生活，祝你们幸福。谢谢。笑笑，你应该体谅你的现在男朋友，他也有难处，因为他们毕竟住在一起，他们有共同的财产，所以说你要体谅他。是吗？可以吗？你好，谢谢这位网友对他们三位的祝福和鼓励。我们再来听听其他人。这位网友你好。主持人你好。你想对杜磊或者其他人说什么吗？看这个节目我来说一下啊。那个夏女士嘛，既然婚离了嘛，住在一起也没啥意思，又没感情，毕竟嘛前夫已经有女朋友，住在一起也不是很方便的，眼不见也心不烦嘛。我建议嘛，现在夏女士嘛，就是通过法律途径来得到房子应有的一份。好，感谢今天各位九宫格的网友参与到我们这期节目讨论当中。其实我想我们今天三位来到节目现场啊，为我们提供一个很严肃的话题，就是当一对夫妻离婚之后该如何处置他们的财产，该如何重新启程开始自己的新的情感。林老师对于很多的离异夫妻有什么样的告诫吗？离婚以后一般来说呢，我们有一个原则，就是如果没有孩子的话，就是这一段时间应该大概大家冷冻一段时间。那我今天还是蛮欣赏就是这在座的两位女性。潇潇，我很欣赏你，你为了爱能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其实我们会发现啊，在生活当中很多夫妻离婚的时候，这两个人突然就变成了两个会计，互相在算计着自己得到多少失去多少，这个账是不是做得平。但其实一定要记得，当你们结婚的时候不是为了要算计的东西，而是为了一份爱，就记得以前的那份爱，宽容的说一声再见吧。好，感谢收看我们这期的幸福魔方，我们也祝杜磊幸福，下期再见。今天我们看到这个故事看似是一套房子的故事，可是细听下来是一段情的故事。原以为是一段情的故事，但是后来听下来是一个社会的故事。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三个人因为不自信，因此窝婚在一起。现代都市人真的要凭借一套房子给自己带来的安全感才能持续自己未来的生活吗？如果这三个人今后有机会到欧洲到美洲去走走看，就知道那里的年轻人并不把一套房子当作一件天大的事情，因为只有离开了物质的凭借，或者不完全依靠物质的凭借，就能真正的爱一个人恨一个人的话，那么这几个人才是自信的，他们才能在今后的生活当中不必借助窝婚才能找到自己的定位和价值，也不用借助离开窝婚来找到自己的幸福。什么时候这一段感情不再需要和一套房子相连接的时候，那才是一段真正的感情。我们真的要感谢幸福魔方给这三个人打开了一扇窗，让他们透过这扇窗能够看到更加精彩的未来。我们也希望这三个人今后的生活能够一路走好。